普总统在关税报复性政策之后啊，还有后招呢。下一招大绝招会是什么呢？今天带您快来看。嗨，大家好，我是志玉。今天想跟大家聊聊的是未来会发生什么事。关税人川普总统，大家都知道，他现在用关税政策把大家搞得真是一个头8个大，世界感觉秩序大乱，感觉大家都要爆炸。但是你知道，关税只是刚开始，他的下一步会怎么做呢？下步又怎么样呢？然后最后会发生什么事呢？应该才是更重要的事。所以今天呢，我们就带大家来好好聊一聊川普总统他在经济上到底想做什么样的改革。我们帮大家找到了一本他的施政蓝图，好，帮我后制作一下。好，那到底是什么施政蓝图呢？我们要从一个人开始说起。这个人是谁呢？他是白宫的经济顾问，他是川普总统好不容易才让他成为这个位置的一个很重要的人物。他叫谁呢？米兰，可不是意大利那个，他名字就叫米兰。好，这位米兰先生呢，他好不容易通过了参议院的一个任命，好，他现在变成了白宫经济顾问。这个人，他的想法，他的脑袋，他在不久前所出的一份报告，就是川普未来施政蓝图。好，这个人是谁呢？好，米兰呢，他是来自于哈佛的经济学的博士，但是呢，他一直都在实务界跟在智库工作。他在2024年的11月，他出了一本非常厚的一份报告。这份报告呢，你现在看哦，等着瞧哦。川普都会 follow 这份报告走哦。这份报告名字我要念给大家听啊，叫做《重建全球经贸体系手册》。很像什么完全自杀手册一样，然后这个手册很威哦。好，什么这样做重建全球的经济秩序呢？首先，他就告诉你说，现在美国承受到的是一个不公平、不对等的一个经贸体系，所以呢，他要从这样的一个经贸体系不公平，我要挣脱出来。那我要挣脱出来，我就要重建一个全新的全世界的经贸体系。所以呢，他就说，那你要1、2、3、4、5要这样做。首先，他的第一步，他的报告里面就这样写，就是要对等关税。川普真的好听他的话，好乖哦，老师怎么说我就怎么做。川普宝宝真听话，100分，给你好宝宝贴纸。好，那第一步就是要从对等关税开始做起。于是乎呢，你就忍不住想要往后翻，然后呢，除了对等关税之后呢，你就赫然发现，不得了，第二步。他说要让美元贬值，你就觉得很奇妙了。川普宝宝还会照着做吗？川普宝宝觉得全世界是全世界最棒的国家，我的美元怎么能贬值呢？所以我们就等着瞧。好，那你说要美元贬值，为什么呢？他说啊，因为啊，全世界大家都要美元，都把美元当成是它的储备货币，所以大家抢美元的过程当中，美元就被不合理的推高了它的价值，被推高价值，美元太强了，所以就导致美国的出口就蒙受了非常大的阻碍，因为你美元太强了，出口业当然就很难跟其他国家竞争，于是呢才会导致今天当前的状况，就是美国要跟全世界买很多东西，造成了美国的贸易逆差。这不就是川普总统心心念念的要用对等关税解决他贸易逆差的问题吗？所以呢，这个米兰川普老师就端了一个这个解方，拿了一本这个手册，告诉你说，我们首先用对等关税，然后我们让全世界都要跟我们的一个意志走，让美元贬值，然后呢，最终我们就达成了，我们就不要是一个贸易逆差大国。你看看，我就解决了这整个美国现在面临到的问题。听起来哈佛经济学博士，他讲的会错吗？川普这么相信他，美国总统相信他，全世界最厉害、地表上最强的国家相信他，你说他会错吗？听起来好像有点道理，但是又没什么道理。为什么？因为其实啊，这个世界上的秩序，经济秩序特别是不是那么简单的啦，不是说贸易逆差我就这么简单用对等关税，我用美元贬值我就搞定一件事情的。现在看起来，现在呢，这个美元贬值，然后对等关税，很可能恰恰的就跟这位米兰白宫经济顾问他的心中所想事与愿违。因为呢，你要用对等关税这个起手式达成你解决贸易逆差、让美元贬值的一个效果，
反而会让美元升值。我们来看最近啊，你看到了这个美元的确在贬值，但是呢，那是因为大家担心，觉得经济可能会衰退，被这个川普的关税搞得乱七八糟，所以呢，大家美元开始贬值，然后黄金开始往上去嘛，对吧？那于是呢，你就说，那不就是照着米兰老师讲的吗？美元贬值啊，关税之后美元贬值，然后最终世界和平了，这个美国贸易逆差解决了。但是啊，各国有这么傻吗？只有你美国人聪明吗？你要用关税制裁我，那我要怎么解决呢？很多国家现在都在酝酿，我让我的货币贬值来抵消你的关税大刀呀。所以呢，如果说，这个其他国家都引导货币贬值的话，那你美元还会这么弱吗？像最近这么弱吗？不会的，美元就会被撑上去的。因为避险情绪高涨的时候呢，再怎么样，现在美元还是会强的那个。所以呢，这个世界上的很多事情啊，动态的，不是你美国要做什么，人家就只能傻傻站在那个地方挨打的。所以很多的经济学是很复杂的原理的，不是那么简单。1、2、3、4、5，拿着这位米兰老师拿的重建全球经贸的一个这个体系手册，然后就会按照他上头的这样走。但是我们还是可以参考，接下来很可能你会看到川普可能他会有一段时间想要美国弱势，这个美元弱势一点，但是这会不会违背他的心中所想？会不会违背他伟大的美国、伟大的川普的世界观？我们就不知道嘛。但是这是他的白宫经济顾问写的一本这个手册，那很可能就是接下来美国要走的路，我们可以持续观察。但是呢，美元到底要怎么这个走强还是走弱？这应该是所有的投资人想要知道的嘛。暂时间我们看到美元是弱的，但是呢，就如同我刚刚所说，那是担心经济衰退，所以呢，美元现在暂时弱的。但是呢，有很多的一些这个研究机构还是认为，接下来在关税战一旦开打之后，不确定因素还是在笼罩之下，美元会走强的。而且我们来看富国银行啊，它直接给你一个这个范围，他认为接下来美元是有升值的可能性，而且升值的幅度最多可能有到11%的升值空间。他给了几个理由，一个呢就是很可能各国引导货币贬值来抵消它关税的一个冲击，再来一个就是关税不仅仅是冲击，关税很可能会造成通膨的。通膨之后呢，联准会怎么办呢？压抑通膨，他说说不定最后还要升息的。你说如果联准会升息，美元会不强吗？不可能嘛。所以呢，这个富国银行就直接预测了，说接下来我们可能看到美元还有升值的空间，很可能有11%这样的一个空间。好，那这可能是短期的一个现象了。现在先是美元弱，那接下来可能美元又要强。但是呢，今天我们想要告诉大家的是，这个世界正在发生很大的一个变革，就如同这个中国的习近平主席讲的这个中国正在面临100年未有之大变革，不是这样说的吗？那其实这个世界也正在面临前所未有的大变革。从2战以来所建立起来的全球化的一个不管是在经济的一个规则上，这个贸易的规则上，货币的规则上，现在都面临到前所未有的重新解构、再重整的一个过程。那这个过程可能会很漫长，但是我们要放在心上，未来可能会发生什么事情。所以今天我们就好好来跟大家讲讲。好，那这个全世界的一个贸易结构的一个结构在重组啊，在美国的一个角度来看的话，对川普的一个大哉问是：我到底呢是要让美国变成一个贸易顺差国？现在他想要这样嘛，贸易顺差国，还是你要强势美元继续？我是要顺差还是要美元？哇，你这个是鱼与熊掌不可兼得，忠孝难两全的事情啊！没有可能所有好事都给你美国拿走了，虽然他现在好像是这样了哈。顺差还是美元，你要挑一个，但这2件事情没有可能兼得。好，那这就要讲到了全世界过去2战以来造成的全球化的一个供应链的一个状况。好，那个时候呢，在这个经济学上啊，有一个名词啊，叫做这个成本最优原则。好，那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每一个国家都参与到这个全世界的一个贸易链、全世界的一个供应链当中、产业链当中来。那各个国家拿出我的优势来参与，好像是一个大公司，然后各个股东呢拿出我最棒的一个东西，我来入股，然后我们一起做出一个很棒的商品。好，那这些国家怎么入股呢？好，我是一个天然资源丰富的国家，我用资源加入了这个全世界产业链，哈，我来入股。然后呢，我是一个
像美国一样，像这个欧洲国家一样，哦，我有聪明大脑，我有最棒的科技、最棒的技术，我技术入股加入进来。然后呢，如果我是一个我就没有天然资源，然后我也没那么最强大脑，那我怎么办呢？哎，没关系，我人很多。我有劳动力丰沛，所以我用劳动力加入这个产业链当中。各个国家用它最优势加入这个产业链，然后你人很多，你就当做那个手脚哈，我就做。我天然资源很多，我就源源不绝开采矿产，然后让你做原料。然后呢，你们要做什么呢？哎呀，我的技术支援你就用我这个蓝图来做就好了。好，于是乎呢，run 起来了，这个工厂 run 得很顺啊，所以呢叫做成本最优原则。这样的一个这个效率这个实行底下，哦，好棒！我这个成本很低，然后呢东西做得又快又好，哎呀，太棒！好，所以你就觉得run得很顺啊。二战以来都是这样做的，全球化的一个这个贸易，全球化的一个产业链。好，但是突然间这样的一个产业链它是 base 在一个很重要基础上，就是信任。我要信任这个资源大国，它会源源不绝提供；信任这个劳动力大国，它人力会一直来好好的组装。我信任这个科技大国，它会提供技术。但是有一天赫然间发现说，这个信任好像崩坏这就是为什么现在大家什么事情都要讲 localize， 我什么都要本地化。我可能不信任你这个原料大国，比如说像你俄罗斯，像你乌克兰，你可能打仗了，你这个原料我拿不到，这不行啊！比如说你这个科技大国，像中国就会讲说，你怎么现在技术不给我了？我不信任你了。于是呢，你看这个整个产业链断裂，对不对？所以信任崩坏。但是呢，在过去这样的一个全球化的经济底下货币的一个这个整合也很重要。刚提到了各个国家用自己各自的优势入股嘛，对吧？那你说我用是这个，我用黄金来计价，好重怎么运啊，对不对？那于是呢，大家就说好，那慢慢的整合变成了用美元主导的一个货币体系，大家都用美元计价。那这样的一个支付体系很方便因为大家都用美元就好啦。但是呢，都用美元，那就变成什么状况？美国变成全世界的央行，我要发行很多美元给大家，因为大家要用美元嘛，对吧？那你说我要发行货币，你就要回到这个货币的一个发展史，很复杂不讲了。简单来讲，美国呢要供应全世界这么多美元的需求，它怎么做？怎么做呢？很简单，你要美元，那你把商品卖给我，我就把美元支付给你，你就有美元啦，对吧？那你的美元呢？你就可以再拿回过头来，你的美元再放在美国的资产当中。以前都是这样 run 起来的好，那于是乎呢，你说我们就认真想想，美国呢要把这么多美元放出去，它一定是一个贸易逆差的国家，不是吗？你美国最强，你有最强消费力，你国力最强盛，你的人民最有钱，所以我全世界去买东西，那你当然贸易逆差呀。怎么会有一天有一个外星球来的美国总统说我们要变成一个贸易顺差国？好，那你要这样的话，你就颠覆整个所有过去建立起来的供应链的产业链的，你要货币体系的，你要完全颠覆你的美元很强，你要成为全世界主要的储备货币，你就是贸易逆差国。好，这件事情等号，你没有可能大家都在用你的货币，货币这么强，你还贸易顺差，那是没有可能的事情。好，于是乎你要让它变成一个贸易顺差国，那你的美元就得要走贬。但是如果川普为了要让它变成贸易顺差国，让它的美元直落贬值的话，那会发生一个更严重惨况，那就是如果你的美元突然间变得很弱的话，大家都不想要美元，那你的美国的公债你要卖给谁呀？那你的经济会不会更加的崩坏？所以呢，在调整这个所谓的全世界经贸体系，你要调整它的体质的过程当中，要非常小心，否则的话，美国过去建立起来的霸业很可能会一夕崩坏的。这件事情没有这么简单。于是呢，我们就来看美国银行，这个他们最近呢就出了一份这个趋势报告。这个趋势报告呢，就是在告诉大家，当美国起心动念要调整全世界的经贸体制的时候，会发生什么事情。他说，我们现在正站在历史的十字路口上，现在全世界呢出现了5大拐点，这个拐点呢未来导致的一个这个方向就是美元会走弱，
黄金会走强。那5大拐点是什么？首先，他告诉大家美国的动作，美国的大政府时代的终结。你看，美国现在不是告诉你说我要这共和党就是喜欢小政府啦，就是什么都别多管哈。好，这个我要缩减我的支出，然后什么都别多管，然后呢，很多的一些政府的支出都不要的话，那我的经济可能会放缓，因为过去拜登时代他做很多的基础建设嘛，他用政府的钱推动他的经济往前。那现在共和党不这么做，川普不这么做，什么都不要花钱，我都不要花钱，不要花钱嘛。所以呢，这个美国的大政府时代的终结，很可能美国未来的经济发展不会那么快，经济发展的一个速度不会那么快，因为他就放任给大家了哈，这是一个。第二个大拐点呢，就是美国的科技。美股当中不是过去有这个7大的一个科技股吗？这7大科技股在过去一段时间当中，好像是这个大猪小猪落玉盘啊，感觉好像蒙受了这个快要灭顶，没有那么夸张，但是就没那么好吗？所以呢，没那么好呢，那这个美国的科技没有那么好的时候，是不是又是一个转向？尤其是这个中国的 DeepSeek 出炉之后，大家又说，看到中国科技股也挺不赖的哈。这第2大拐点。第3个呢，就是这个川普的动作让他在欧洲的盟友觉得，这个川普好像美国不太可靠，所以他们自己开始做很多的财政的刺激，他们在国防上头加强投资，然后什么都要靠自己来，所以他们做了很多政策刺激。然后第4大拐点就是日本了，你看到这个日本的通缩已经结束了。第5大拐点呢，就是中国了。过去大家以为川普来了之后，这个中国应该才是那个很惨的那个国家，就看来不是。美国银行的这份报告很有意思，他说，这个中国会是双赢的那个国家，你会觉得。是吗？中国现在不是正在面临到这个通缩的状况吗？好，那这个美银是怎么写的呢？他说，首先，因为大家都预期到了川普上来关税，结果后来发现关税不仅仅是对中国，全世界举世皆然。所以呢，这个短期的比较轻的关税的原因，中国已经消化掉了，市场可以消化掉。那如果呢比较重度一点的一些压力呢，比较重度一些的这个伤害呢，比如说你接下来可能川普还要再更出招，有什么更进一步的大绝招，放大绝，美国自己会承受更严重的经济衰退的后果。那既然大家都经济衰退，那我通缩好像也还好嘛，也不是全世界只有我通缩嘛，就大家都蛮倒霉的这样。所以呢，他就说了，轻的这个中国市场已经消化了，那重一点的冲击呢，美国自己可能会更倒霉。所以呢，中国好像双赢那这一点呢，很好的诠释就是你看到现在很多市场资金啊，已经开始往这个中国跑，往香港跑，大家就是直接用钱投票，大家觉得中国好像之前的市场超跌，现在有机会这是一个好。那于是呢，你就看到我们现在都站在这个历史的拐点上未来呢，是不是真的川普政府的下一步呢，就是要开始改革他的美元？川普真的会放弃他的强势美元，就为了成就他的贸易顺差国吗？我们真的打问号。很简单的道理啦，你这个你尝过强势美元的一个这个甜头，你还有办法回去当弱势美元吗？那很像鸦片戒不掉如果这个吸毒的人要戒掉的话，那个戒断症候群很严重你可能会在地上打滚你可能要把你自己绑在床上之类的很痛苦的耶。所以你有可能吗？我是觉得不可能，或者是他需要一个很长很长时间慢慢戒断。可能到我们都做股了，他戒断得了吗？不知道，我们再来看看。好，但是呢，最近你就看到了，这个川普还是在持续做他的一个这个财政改革之路嘛，他的一个政府效率部嘛，这个还在努力嘛。那这个马斯克呢，哇，付出了好大的代价，他的 Tesla 跌歪了，他的 Tesla 的市值蒸发了15兆新台币，4600亿美元，蒸发这么多，就为了成就这个川普总统的一个施政蓝图。好，然后呢，这个马斯克这头很痛啊，他讲说，哎呀，我付出了好大的代价我在做这个政府效率部。他说应该 OK 没问题啦，他说应该可以在5月底之前搞定他的目标，就是呢让这个白宫让美国政府呢减少1兆美元的支出，降低它的赤字。他说我如果达成那个目标走人了啦，我这个 Tesla 不能再跌了啦，我要回去经营我家公司了啦。好，但是呢我们就看到川普还是持续在照他的施政蓝图往前走。下一步是不是就要改革美元？我们可以来等着瞧，看看米兰先生这位新上任的白宫经济顾问还会有什么招。我们现在手中有他的一个施政蓝图，就在这个地方。那下一招就是这样 follow 着走吗？我们就继续看下去。这是今天帮大家准备的一个这个内容咯，希望你喜欢。我们下回见，拜拜。